分株换盆是我们通常听到的说法，今天要说的是分株不换盆。这个方法是上一次在兰花协会听说的。能够分株的兰花一定要是多轴生长的兰花，单轴的做不了这个，只能做砍头繁殖。分株不换盆的目的主要是为了让它多长新苗，多开花，而且新长的苗要在各个方向上，而不是只集中在一个方向。我现在的季节不合适，所以只找一棵来说明一下，而不会实际操作。比如说这棵非常典型，新的苗只在右侧，最右侧出现，再这么长下去都要长到盆外面去了，而这个盆的其他方向上还有非常多的空间在那儿浪费着。如果看一下每一个老的假鳞茎，它的基部都有休眠芽儿，可是呢它不发育，它就发育最右边的。这可能有点像我们说树会有顶端优势，它在某一个方向上也有优势，所以只在那一个方向上长。分株不换盆就是要打破它这种既定的优势，比如说在这个位置剪上一刀，但是盆啊根啊都不动，剪断之后左右两边失去了联系，左边的营养就不会给到右边，那它的营养就留给自己用，结果就是它会让它自己的某个休眠芽开始发育，还是在这同一个盆里，并没有分成两盆，所以看起来呢就不会是从左至右只是一个方向生长了，至少是多了一个方向。我刚才说的是从中间位置切了这么一刀，可以根据情况多切几刀，但是每一部分不能特别少，不能说我只剩一个假鳞茎剪得这么碎，那很有可能把它剪死了。这跟普通的分株换盆是一样的，至少要3个假鳞茎以上吧。如果每组的假鳞茎太少了，会影响成活率，更会影响到开花。分株不换盆的这个方法呢，只是提供了一种可能性，主要就是针对多轴生长的兰花，在跑偏了的情况下，或者说您想让它多一点新芽儿，多开一点花，那么这是一种方法。文心兰呀、大花蕙兰呀、卡特兰呀、石斛啊等等，都可以在适当的情况下用这种方法。不过我看了一下文心兰呀、大花蕙兰呀，虽然会跑偏，但是也还好，它不像刚才那个真的只是一个方向长。虽然不是365度转着圈都长，但是也还好吧，在比较大的范围内长新的芽儿，而且是好几个方向。所以这个方法我觉得可能也要看植株的具体情况吧，可能某些卡特兰呀、雷利亚兰呀，大概更适合这种方法来做。那天演示的时候也是拿卡特兰来举的例子，而且它也有一棵卡特兰就是那么做的，开了一盆的花，挺壮观的。原本是想等到我有实际的花要做的时候再来拍这个视频，但是看了看一时半会儿也没什么可做的，怕时间久了我也就忘了，那就先把这个方法告诉您吧，万一您有需要呢，您就可以先做着，我自己还没有做过。